像车子进来做保养或检查的时候，要检查底盘啊是否有间隙，我们都会去把轮胎左右摇一摇，然后上下摇一摇。如果左右摇一摇的时候有间隙，它说明的话就是间隙。可能是这个和善头，或者是舵杆。因为它长期下来，我们方向盘左右转久的时候都会有间隙。这两只，如果左右摇的时候都没有间隙的话，代表这两只是正常。然后我们如果上下摇，如果有间隙的话，就是三脚架这个和善头。有的车子是整只的。像欧美的车子有的是分开的，所以都要检查看看轮胎是否有间隙，不然轮胎会去吃边。来往前。低压枪如果坏掉，会有节奏的声音，咚咚咚。然后你如果说你的声音都是很有节奏的，就有可能低压枪坏掉了。我们如果车子有去给人家换传动轴如果这个螺丝跟螺帽没有打紧，或者是说螺丝有伤到，不知道把它都用气动的把它打紧。轮胎锁上去的时候要上下左右摇一摇，因为这个螺丝如果没有传动轴没有锁紧的话，轮胎还是会有间隙，左右都会动。我帮您省省省，耐to耐。